想走走停停，顺着少年漂流的痕迹，迈出车站的前一刻，竟有些犹豫。不禁笑着，近乡情怯，仍无可避免。而长夜的天依旧那么暖，风吹起了从前。从前初识这世界，万般留恋，看着天边死在眼前，也甘愿赴汤蹈火去走它一遍。如今走过这世界，万般留恋，翻过岁月不同侧脸，猝不及防闯入你的笑颜。我曾难自拔于世界之大，也沉溺于其中梦话，不得真假，不做挣扎，不去消化。我曾将青春翻涌成塔，也曾指尖弹出盛夏，心之所动，且就随缘去吧。喂，爸，找着了吗？能找的地儿我都找了，全都没有。报警吧。不是，我现在再去一个地方，如果还没有的话，就按你说做好吗？师傅，去东棉花胡同，好。然后再去平山公墓。好的。北京市气象局今日发布专题天气预报指出，受冷空气影响，今天夜间开始，我市自西向东大部分地区将陆续出现小雪天气。哎，脖子，来了。可算把你找着，找死我了你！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丹姐的骨灰都撒了，和她相关的所有地方都去过了，就差这儿了。
对不起啊，昨天我说话说重了。我知道有个心理疗法叫放下，但是不扯淡吗？怎么可能事事都放下呢？那还是人吗？但我还知道一个办法，我打算赌一把，叫做厌恶疗法，就是你越讨厌我，我越让你面对，就算你疯了死了，你做鬼缠着我也行，我给你熬过去了。你就给我买份厚礼。那我要是真疯了，把你掐死怎么办？那我认了。小雨，当你看到这封信的时候，我已经不在了。以前觉得这个开场白特别俗气，现在我知道了，这的确是一个要离开的人能想到的最简练的开头。你好吗？千言万语到心头，落下却只有这3个字。很想跟你解释解释，又觉得没必要，你会懂的。傻孩子，你今后的日子还好长，好好开始新的生活，要把每一天当做最后一天过，学着保护自己，也别忘记去爱别人。别怨天尤人，别觉着命运不公平，做自己喜欢做的事儿，成为你想成为的人。应该亲自跟你讲一句再见的，但看到你在剧组那么棒，又觉得没必要了。你长大了，我真开心。我没有不甘心，就是有点舍不得。这一生很高兴遇见你，希望你也一样。小雨，你以前常跟我说活着太苦了，可我现在站在人生边上，回头看过去的日子，其实满是感恩。你要相信我，人生是甜的，那些甜是一起吃苦的幸福，是我们爱过这个世界的证据。丹姐这辈子没白来，是尝过甜头的人，我值了，你也得加油啊！下雪了，回家吧。
你跟丹姐以前不是特别喜欢玩那个猜地利的游戏吗？我今天替她陪你玩一次。这个1B要是正呢，你就跟我乖乖回家；如果是反面的话，爱干嘛干嘛，我保证再也不管你了。哪儿去啊？回家。还要我等多久？见到你的笑容，你在哪里追求？是否已经拥有你离开的出口，变成我的缺口？下雪了，下雪了！哎，你看下雪了。都说了，初雪的时候，如果你许愿的话，这个愿望是会实现的，真的。蜡烛、流星、彩虹、下雪，全都能许愿是吗？这一年到头得许多少愿啊？哎，宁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无。来，把手拿出来，双手合十啊。许了吗？我刚才许了一个愿，我准备干点别的。我觉得人生呢，有很多无限的可能。我想做我喜欢做的事儿，唱歌、跳舞、演戏，这都是我喜欢的。所以，我突然觉得当个老师挺好的，去教学生。虽然呢，我没演过多少戏，但是我有一腔热情啊。行，如果你真的觉得累了，不想干了，咱就不干了。反正无论你做什么决定，我都支持你，我都尊重你。那你还离开北京吗？我不走了，我喜欢跟你们待在一块儿。你喜欢跟我们在一块儿，我还不喜欢跟你在一块儿。你不说要陪我在雪地转圈圈吗？转什么圈圈？那我走了。啊，来，转圈。怎么转啊？我曾将青春翻涌成她，也曾指尖弹出盛夏，心之所动，且就随缘去吧。这一路上走走停，顺着少年漂流的痕迹，迈出车站的前一刻，竟有些犹豫。不禁笑着，景象亲切，人无可避免。而长夜的天依旧那么暖，风吹起了从前。从前初识这世间，万般流连，看着天边死在眼前，也甘愿赴汤蹈火去走它一遍。如今走过这世间，万般流连，翻过岁月不同层脸，猝不及防闯入你的笑颜。我曾难
天还刚下完雪呢。您在这儿干嘛呢？真是老福，一把年纪了，刚下完雪呢，不怕着凉了呀？你以为你20郎当岁小伙子呢？快，进屋去。哟呵，牙尖嘴利呢还啊？在外边待了1天，病好了是吗？啊，托您的福。哦，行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啊，知道我跟我闺女昨天溜溜等了你一晚上吗？你们别冲动啊！老福，这小子，学什么不好？你跟我玩失踪啊你啊！啊！我。老婆，我操！跑不了了吧？老婆，不是，哎，再跑，你差不多这时候真打了我，给你急呀！你别管，好，你别，哎呦喂，小鸟，老婆，不是豪子，你能不能少说2句啊？不是我怎么跟你说的？不是他一回来就打我，我还没机会展示我态度呢，是不是？展示什么？你展示？我就让着你，我跟你说，展示什么？你老福，我跟你说，我是让着你啊，你差不多打了。接电话。喂，怎么了，你妈？啊？怎么个意思？你店里那个资金那个空缺补上了，喊你回去做宣传。啊？我就不明白了，这还有什么可犹豫的呀？啊，不都说好了吗？打算不干这行了，是吧？他既不是这电影的男主角，也不是什么大腕儿，跟这瞎跑什么宣传去？给钱吗？庸俗！我们家小雨是冲着钱去的吗？再说了，小雨现在挺有人气的。不是这种人气给您要吗，你妈？那不就得了吗？是吧？真不是我说，一瞧这片名，谁胖谁先死，就我这没文化的，我都觉得既没深度又没内涵，一听就是一烂片儿。与其跟着跑宣传去，还不如体体面面的收场改行了。听说导演重新剪辑了，还找了新的投资方，兴许有改善呢。福子，你怎么看？谁看都没什么用。好子一旦凡自个儿做了决定，谁都拉不回来。我去。行啊，小子，知道心疼我这鸽子了啊！怎么着？能跟我聊聊啊？不成啊？不用说，知道你想问什么。这电影呢，算是程丹给我接的最后一个工作，善始善终。就算它是烂片儿，我也得去听听真实的评论。那你可得想好了，你现在就好比是一块骨头，随便往哪儿一扔，就有一头疯狗在这等着扑上来，啃得你渣儿都不剩。迟早都得面对。这是我的第一部电影，老福，第一部，我应该做完所有工作，不管上映后的反响如何，我都得试着去接受。小子，你就是一普通人啊，你当自个儿是英雄呢，名垂千古啊。名垂千古倒不至于，但你别说，我还真想演个英雄呢。不过就你这口条，也就是嘴上成个英雄。反正家你是暂时回不去了，是吧？那谁说咱不能出门了？是不是？你看这雪后天还不错，我还说呢，这时候出去玩玩，你说这多好啊，是不是？咱们出去玩一趟，你觉得怎么样？真的假的呀？你瞧，不是你有护照吗？啊，能出国吗？您这现在办也来不及呀。钱不多，思想倒挺腐败啊！谁说出去玩就一定得出国了？近点不行吗？
那得多近呢？你不刚说了吗？钱没多少。这你甭管，我让这个牛美丽安排去。她不是你经纪人吗？哎呦喂，行了，小弟，谢谢啊，那哥得谢谢你。那是。本周末预计降雪，市区部分有雪景特色、适合赏雪的景点周边将出现车流集中情况。来来，小心啊！哎，前面，哎，好嘞，马上就到了啊！不要着急，别瞎摸，别瞎摸，碰的。啊，过来过来，哎，没有台阶，站好。行了，走了啊！噔噔噔噔，等啊，可以摘了啊！大家噔噔噔，摘吧。啊，对。哎呀，老夫，啊，好。开！哎呦喂！不是郊游吗？啊，这不我家吗？啊，你糊弄谁呢，牛妈？还让我爸开着车再带我们兜半天，嘛呢？这不转悠半天，怎么能有惊喜呢？站住！你们能不能就是活得有点诗意啊？醉翁之意不在酒，这人不在郊外，这心可以在郊外啊！你们看哈，帐篷、barbecue， 还有你小年轻爱喝的小酒，一样都不少。我们比郊外啊还多了一样东西，家的温暖。这儿哪有郊外的空气新鲜呢？郊外的空气是空气，这儿空气就是废气了。老冯，把东西拿出来。那这个烤炉呢，是我借的名牌，还有这个木炭和肉都是买的最好的。哎呦，小心点啊！主要是这个帐篷，这帐篷呢虽然是老福友情赞助的，但是那也是压箱底的宝啊！来，大家跟着我鼓鼓掌，棒棒的，棒棒的！啊，安静一下啊！这些东西啊都意义非凡，你们呢要给我掰开了、揉碎了，好好的玩，玩不好的，谁都别想进屋。开始。还嘚瑟呢，来吧。哎呀，这冷。哎，手套手套。我还以为您不冷呢。哎呀，说让你参这场郊游吧，好，您倒省事儿，直接窜到回院里来了。要知道这样，我还不如在屋里炒俩菜，喝杯小酒，闷点蜜呢。我这是省事儿吗？啊，我这不是省钱了吗？这些天寒地冻的，但凡去个舒坦地儿，那花的是人民币吗？那花的是我身上的肉。你这跟甩手大爷似的啊！布置完任务了，你知道现实还有多么的干瘪吗？不，您要缺钱，您演一演，我给您补贴几个。再演也出不了北京城，能花几个钱呢？哦，您真大方，特别有钱是吧？哎呦喂！你以为我不想带孩子们出去走走啊？你说一大小伙子，整天东躲西藏的闷在家里头，我不心疼啊？这心出得了门吗？狗仔队都盯着呢，不是往枪口上撞。那您直说呀，干嘛非得折腾这么一出啊？这叫制造回忆，看懂吗你？要是等宣传期开始了，哎呀，这种平静的日子就再也不会有了。哟，您对过去那平静的日子还多少有点留恋呢？啊？虽然吧是风风火火过，但是偶尔的岁月静好，还挺舒服的。
这就得。我跟你说，你知道这是什么吗？嗯，这是我爸我妈谈恋爱的时候留下的，我爸一直藏着，基本上没拿出来过。他就是有的时候三不五时拿出来给保养保养。头一回看他拿出来给别人用。真好吃。哇！等会儿吧，你先等会儿。有吗？行了。现在真是吃什么都胖，你这而且胖吧不胖脸嘛，看我都中段。刚才胡吃海塞的时候也没见你惆怅啊，这会儿想起来感叹了。我这不所以喝着雪碧纤维加，我说不定喝了我就不长肉了。哎呀，你不胖也不老。哼。哎，这炉子还真不赖，回头我也制一个。跟谁借的呀？小北。哎，老夫，不光是这炉子是问小北借的，这主意都是他出的。哎呀，这小北真是神通广大啊，而且想问题啊比你都周全。刘美丽，有些话啊，以前我藏着掖着的不明说，是因为我觉得咱们都这岁数了，是吧？懂事儿，点到为止，你也就能明白。但是今天有些话，我觉着必须得摊到台面上了。你跟赵小北做朋友，这我一点意见都没有。但你要对他有别的想法，那我劝你趁早打消这念头。老福啊，以前呢是因为你年纪大了，有些事儿呢我就不明说了。那既然今儿呢就说到这儿了，我就把实话说了啊。我怎么就不能对赵小北动花花肠？我就比他大了一点吗？您那是大一点吗？啊，都大出12生肖去了吧？是，我知道你肯定觉得我愚昧是吧？我觉得年龄不是主要，最主要的是年龄小他不定性，万一他把你涮了，他后边还有大把的时间呢。可是你呢？您耽误得起吗？老夫，你这话说的不对啊，定不定性跟年纪大小没关系。不思进取、三观不正的中年人大把的在，根红苗正、积极向上的年轻人也是不在少数。你别跟我这分门别类，你要真想找，那咱就踏踏实实找一个根正苗红的中年人，你别东一榔头西一棒子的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我要是能有那运气的话，我还用得着这冰天雪地的跟你在这外头吃烤肉吗？问我怎么了？你还别瞧不上我。哼，我跟你说，对你来说，我觉着我比赵小北合适。嘛呢？啊，串儿呢？行，赶紧的，先拿。都吵吵嚷嚷的，我没串儿吃，我都饿死了都。行，哎，行了，哎，都拿走啊？那不然呢？你再烤呗。那我们吃这，哎呀呵，这太好喝了，快！我来了。嗯。哎呦，不是这能吃吗？这个都不能吃，我爸弄可好吃，你快尝，可好吃。啊？怎么样？嘿，老婆，好挺香啊，是吧？在。哎，我刚才看完那个狗仔那视频啊，我现在心情大好。这么着吧，那个我一高兴，赏你个愿望啊。不是，第一，这如果那么容易实现的话，那叫愿望吗？第二，什么叫再帮我实现一个愿望呢？你别白眼狼行不行？我大冷天的雪地里圈圈摆转了是吗？啊。行，我不跟你一般见识啊，我这人就是这么大气，我不愿意欠别人的，是吧？我糟践了你一个愿望，我就再补你一个。说吧，尽管招呼。好嘞。我想
长得特别好看，然后特别有钱，然后怎么吃都不胖。我是这个世界上最漂亮、最好看的姑娘。哎呀，你哎个屁哎呀！那这样，你帮我预测一下下一期的那个彩票的中奖号码。诚心的是不是？没有啊，你不是让我说吗？对吧？你非要逞能。那废话能实现吗？我又不是阿拉丁神灯，我也不是整形医生的，我能实现吗？你就不能说个实际点的吗？真是。行，说个实际点的。我想上学。什么？我小时候学习太差了，脑子还笨，那会儿学校同学还都欺负我，所以我特别不愿意去学校，我天天盼着自个儿发烧。我可能真的晚熟吧，我现在才意识到校园生活有多美好。可是你说我现在再去上学也不太实际了哈，一个是年纪不对了，我这去坐着我也坐不住了。那第二，我去上学了，那谁赚钱啊？我也不能一直指望我爸呀。我觉得这个愿望啊，还真的有可能实现。别灰心，你等一等，等到80的时候，你还能去那老年大学，还能上一上。嘿嘿，你个头黑！不是，你就不能说点再实际的吗？我简单的你都实现不了，我说复杂你能实现呀？你这叫简单的吗？一夜暴富叫简单吗？那你那终极梦想都羽化登仙了呗都。真是。我想到一个。我想谈恋爱。哪怕1天就好，就不管什么身份背景，什么身高长相，什么都不管，只要他爱我，我爱他就行。按照你这要求的话，倒还挺简单的。可但是仔细想想吧，好像也不是那么容易。所以说嘛，那容易实现的还能叫愿望？这样吧，就久了我不敢说啊，就这1天，哥哥我帮你实现了。啊？哦，你先记着，等咱们这宣传一回来，是吧？我马上把这愿望给你补上。来，过来。哎，干嘛？盖个章完了，这事儿就算定了啊！干嘛呢呀？怎么了？不乐意啊？不乐意那算了，真是。我没说不乐意，那没有这么该说的，人家都是生出小指这样拉勾勾的。那只手，傻，再说。哎，讨厌。不辣呀，这个。老佛，你弄点辣椒呗。来了啊！多辣呢？好了，又来了。哎呀，再来点吧，快吃完了。来，慢点啊！好久不见，曾以为再也不见，青春的执着坚决，换一张笑脸，放下痛过的月圆年，回避的记忆断片，此刻交叠了视线，不再是解不开的结。爸爸，来，喝点水。来，我背你。来，行。哎，你说我们这4个人还挺能吃啊，这么多东西全吃光了。让我们4个真是一家人，这赚的钱还不够我们吃的呢，说不定。哎，今儿您怎么舍得把那帐篷拿出来的？那不是您跟我妈的定情信物吗？没那么矫情，也是分人。像开出租的那些大老爷们儿都是粗人，我肯定不借给他们。
你说我妈也走了那么久了，这再是定情信物，它终究也就是一物件啊。主要是还是看您心里有没有放下。你要放下了呢，好事儿；你要真有别的事儿呢，也是好事儿。但是呢，兔子不吃窝边草，这话您听过吧？你这转弯抹角的什么意思啊？就是吧，成了也行，要不成的话呢，我这个工作还干不干得了？您这朋友还当不当得了？怪我说句不好听的啊，我觉得8成成不了。就您这款啊，我畅销。说什么呢你？这孩子你什么意思？你这是？出口不行，我转内销我。明儿就是发布会了啊，大家有什么想法？畅言。衣服都准备好了，你放心，我这儿不会掉链子的。你没什么想法，你现在怎么办？还怎么办？我就是开车的，人在车在，能有什么想法？不是，开这会有必要吗？这不闲的吗？这是。业余。我们家小雨现在是风口浪尖上的人物，能跟原来一样吗？原来是一直躲着，明儿是头一回见记者、见媒体。你们用脚后跟想想都知道，这是一场恶战。瞧瞧你们一个松懈的样子啊，有没有意识到事态的严重性？那要不然让他乔装一下，给他戴上帽子、眼镜、口罩什么的，让别人都认不出来他。你这不是此地无银300两吗？正常人哪捂成那样的？本来没事儿，这一捂反而引人注意了。你要觉得我闺女说的不好，有本事你来一个。哎，你别顾着护犊子呀，我就不能提反对意见了。提意见谁不会呀？关键是您在提出反对意见的同时，你得提出一个相应的解决的意见来，知道吗？我现在哎，行了，别吵吵了，两人加起来都快100岁了，还吵什么呀？那您至少贡献了70%。就你数学好，100减30等于7。你这幼稚不幼稚？不许笑。幼稚，是一个个的啊，一点忙都帮不上，嘴皮子都还挺利索的。不在，别吃了，把这拿过来铺上。不在那儿呢吗？这个呢是明天新闻发布会的现场图。这一次呢出入口比较多，这呢对我们比较有利。我已经实地考察过了，就这个口和这个口进出的人最少，所以不太会有记者蹲守。但是也架不住我们小雨现在情况特殊，所以不管明天发生什么情况，必须在这个闭口进出。这口就没人啊？这个口呢，旁边在施工，刚刚拆了一个公厕，拆除的时候呀，把下水管道给弄坏了，臭气熏天。前2天刚下来场雪，这地上脏得不行，没有人从这儿走。所以小北啊，明天你多准备一双鞋。福子，有必要的时候你把小雨给背进去。还有老福，出入口变了，你看看地图，研究一下。哎，这活都让我们干了，你干什么呀？贡献了我的智慧啊！其实，这可能也是我们跟小雨的最后一个活了。大家呢都提着点醒儿啊，别临了临了的吧，这还弄得挺难看的。这要不我牛美丽以后出去还怎么混？是不是？哎，鼓起劲儿来，跟着我加油！不对，加油！你是最棒的，加油！最棒！嘿嘿
我是不是还得挑一个呀？喂，谁呀？啊？说什么？他没去学校？那他去哪儿了？哎，同学，你好呀，你还记得我吗？记得，人家好吗？哎呦，这词儿你可不能随便乱说啊！我现在的身份呢是他的临时监护人。你知道佳佳在哪儿吗？我哪知道，我又不是他朋友。哦，我反正知道他今天没来上学，这也没什么稀罕的，他经常不来。哦，那他一般翘课都去哪儿啊？不知道。你给我站好了啊！你们这些初中生啊，一般都喜欢把敌方的动向摸得一清二楚，知己知彼，百战不殆。说吧。就算我知道，我也不能告诉你啊！你佳佳那么野蛮，你知道我告了密，又抓了怎么办？哦，你放心啊，我呢是任佳佳的监护人，但我跟他一向是敌对状态，敌人的敌人那就是朋友，所以啊，不管你说什么，我都不会告密的啊，放心吧，说吧。慢点啊！麻烦撒手，撒手！你怎么来了？知道他多大吗？未成年，你们两人拉未成年的手就是犯法。阿姨，不就牵个手吗？怎么了？就是，都什么年代了？你赶紧走，添什么乱呀？我还没说你呢，任佳佳，不上学跑这儿鬼混来，你被人卖动一丢哭去。你怎么说话呢？他们是我朋友。什么小流氓你就当朋友啊？你脑子是不是进水了，任佳佳？干嘛去啊？哎，任佳佳，不许再找他，听见没？打断你的腿！任佳佳，你给我站住！我告诉你啊，你再跟他们玩，回头你哭的地儿都没有。怎么说话呢？他们是我朋友。什么不务正业的小流氓你都当朋友啊？都是你的宝啊，任佳佳，你脑子是不是进水了？跟你说话呢，任佳佳，你别走，任佳佳，你是不是有病啊？我愿意跟谁玩，在哪儿玩是我的自由。忘了多久的好久不见，曾以为再也不见，青春的执着坚决，换一张笑脸，放下痛过的月月年年，回避的记忆断片，此刻交叠了视线，不再是解不开的结。我们都如爱所愿，不再是一厢情愿，遗憾轻描淡写，流失坏的泪，从此没有心事了，如爱所愿，学会自己